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，老爷爷，鸡火兔子真管用，我现在身上充满了能量，巫术释放呢。当然了，这股力量非常大，来，从我裤兜里拿东西。掌控火焰，掌控冰霜，老爷爷，你不是在和我开玩笑的吧？我可是科学家，物尽其用。老爷爷，你不会是饿了吧？你早点休息啊，剩下的就交给我吧。哎呀，还是先试一试，我可不是不信老爷爷哦。哎，怎么没有反应啊？难道是用的方式不对？蓄力，看我的！哇塞，一大片的火焰出现了，再来个冰霜，连沙漠都结冰了，终于可以不用打工了。由他们绑匪们都见鬼去吧！开 party 喽！今天就来做个篝火盛宴。来矿工蜘蛛这儿挖点木头，爬到树顶上连根拔起，春风才能吹又生。制作一些木头堆，剩下的就是找肉肉了。哦吼，找到迷路的小羔羊还有小羔牛，千万不能吓他们哦，他们跑得可快了，可以把他们给冰冻起来，用冰霜框起来，这下你跑不了了吧。另外的小羔羊们尝尝我的火焰之力，烧起来了，烧起来了，别跑，还想跑啊，我丢，这下你可跑不远啦。烤羊腿有了，再来个烤牛肉，对不住啦，搞定，牛排和羊腿，这样老爷爷就能够饱餐一顿啦。回去点篝火了，放个小木堆，生个火，拿出肉肉。哎，我的肉肉呢？糟糕，不会是落下了吧？回去找找。好险好险，肉肉在这儿，回家庆祝了。怎么回事？我家附近又出现了陌生人。那不是我的头盔和蜘蛛骨吗？天哪，纵火刺客，导弹刺客，冰冻刺客。那来了，糟，老头到底躲哪去了？原来是来找老爷爷的。老爷爷，外面来了一群刺客，他们能纵火、冰冻和导弹。难道他们已经研发出了变异头盔？里面的人听着，我已经发现你们了，赶紧出来，否则我们将踏平这里。老爷爷，你放心吧，外面交给我，我也有超能力，受死的是你们。哒哒哒哒哒，拿着炸弹也好烫啊，四周全都着火了。哼，你们有我也有。这火力也太猛了吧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我的房子好不容易建的堡垒就这样没了。嘿，老爷爷，老爷爷，你没事吧？他们都走了。奇怪了，老爷爷人呢？难道也被他们抓走了？